他是不想做家猫，想做蓝湛的私人小猫猫，被他好吃好喝、搂搂抱抱伺候着。但蓝湛这么大的反应干嘛啊？魏无羡不知道，此刻巨大的喜悦在蓝忘机胸腔冲撞，满心满肺都是魏婴要做他的猫，魏婴想做他的猫，魏婴想与他在一起。更有现在大下午，吃饱喝足后，喵呜喵呜的呼呼从蓝忘机的膝上跳到大床上，挠乱被子，又从被子东头钻到西头，整个不给他猫爬架，那整个屋子都是猫爬架，满屋子的霍霍。就算被蓝忘机逮出来，小线喵也不怕的，喵呜着哼哼又哼哼。干嘛？干嘛？你干嘛？你还想欺负猫猫吗？欺负猫猫，猫猫也是会反击的哦。蓝忘机低头看着张牙舞爪的小线喵，低头碰碰他的脑，对他说：明天集团与外商谈合作，需要我亲自出席会谈。小线喵大眼瞧他，然后喵呜一声：你要我自己在家？蓝忘机摇摇头，然后问他：你要进我的上衣口袋吗？线喵歪头，喵。小线喵喵呜一声，又大眼瞥他：你不会是担心我自己在家会把家给拆了吧？蓝忘机看着周围已经快要拆得差不多的家，小线喵喵意识到什么，呜喵呜着嘴角一翘，打了个小滚朝他卖萌撒娇。Omega， 蓝忘机伸手去搔小线喵的小下巴，小线喵喵呜喵呜的蹭蹭他，那先说好，可不能吃你集团食堂的饭啊。蓝忘机失笑的答应他，说好，顺便也想着或办公室隔间也应该加一间厨房出来。小线喵在蓝忘机手心里赖了会儿，然后大摇大摆地迈着猫步走到了衣柜前，乖巧蹲好，抬头看，好高。他向后看看，看见蓝忘机已经进了厨房，便砰的一下变回人，晃荡着两条大白腿，撅着屁股在衣柜里面倒啊倒。魏无羡倒得正起兴，耳边贴闻一道音，找裤子。哎呦，我后面一字消了音。蓝忘机将人打横抱起来扣在怀里，低头问他：不变猫了？魏无羡哼他一声：你想得美，我只是想找一个漂亮的口袋让我钻。蓝忘机问他：找得了没？魏无羡瞥他：你的衣服除了白的就是蓝的，哪个口袋都一个样。蓝忘机失笑着问他：那今天去买？魏无羡摇摇头：不去。他重重哼了一声：以前让你给我买裤子，你都没这么积极。蓝忘机道：现在给你裤子，你不穿。魏无羡伸手去捏蓝忘机的脸：你自己想想我为什么不穿？蓝忘机微侧着去亲魏无羡的手心：我的错。魏无羡继续捏他：当然是你的错，穿上去没2个小时就被你扒了，现在多好，不用扒。蓝忘机目光向下扫：现在不用扒。魏无羡眼睛瞪大：危险，快跑！嗷嗷嗷！来不及了，跑不了，衣柜旁边是大床，第二天上班，一路大喊着要迟到了要迟到了的蓝景怡，刚从集团大门奔进去，他刹车都还没来得及，然后就差点撞上自家总裁上衣口袋里头侧扒着一只困得打呼，探爪又伸出一只小吱悠吱悠的小喵喵。而后蓝忘机一个眼神扫过去，蓝景怡立马闭嘴不退离，还把路过的要和他打招呼的蓝丝追给手动静了音，被捂嘴的蓝丝追，然后他俩就看见总裁口袋里的小喵喵轻轻喵呜一声，懒懒困倦的找找捂住耳朵，掉头翻了一个身。而什么也不知道，此刻刚刚从电梯口下来的欧阳子珍一看见丝追和景怡，就指着手表对外喊：景怡，打卡机还有30秒。看着侧前方总裁眼神已经快要冻成冰的蓝景怡，内心打出外加号：若非集团规定不允许，欧阳子珍，我不想打卡，我想打你哦。欧阳子珍这个实诚娃，前进2步看见总裁，还声音特响亮的给蓝忘机来了一句：总裁好。小线喵顿时脑袋埋下，在口袋里往外踢了一脚。蓝忘机，终于，小线喵这一只哟踢得欧阳子珍也呆住，他张嘴不出声。猫。蓝忘机扫视他们3个一眼，右手伸进上左口袋，
轻轻摸了摸，一条猫尾伸出口袋摇了摇。蓝思追舒了一口气，把蓝景怡捂他嘴的手爬下来，轻声漫步替蓝忘机打开了总裁电梯。3小只，2只并一排，1只按着电梯门。蓝忘机轻声对蓝思追说：“再确定一遍下午的会议流程，确认好之后不用敲门，直接送我办公室。”蓝思追点点头，轻声道：“好。”小线喵跟着蓝忘机上电梯，电梯门关上，他又喵呜喵呜地从蓝忘机口袋里爬出来，睡眼惺忪地趴在蓝忘机的肩。蓝忘机轻轻摸摸他，抱歉，吵到你了。小线喵哼的一声，翻了一个身，可他忘了这不是在家里的大床上，呲溜一下子就掉到了蓝忘机的掌心里。小线喵仰面朝上，大眼惊呆，正巧电梯门打开，蓝忘机轻笑着，把小线喵搂起来贴在胸口。小线喵喵呜着在蓝忘机心口蹭了蹭，软软的猫猫简直可爱透顶。到了办公室，蓝忘机要把它放在早就置办好的猫窝，但小线喵就是不进去。蓝忘机问他，不是要睡觉？小线喵前爪趴着脑袋枕上去，我就要在你文件上睡觉觉。蓝忘机道，翻页有声，笔尖落纸也有声。小线喵翻了个身，没事，不打扰，我做白日梦。就困得打呼呼，但还撑着最后一句话，举起小爪爪，记得吃饭的时候叫叫我。蓝忘机握握他的小爪，睡吧，这里一人一猫，岁月静好。办公区都快炸成了锅，欧阳子真还在傻乐呵，总裁的猫猫真可爱，好想摸一摸。蓝景怡非常同情地看了他一眼，从蓝思追那里搬了一堆下午会议要用的重点附件落到欧阳子珍面前，还拉长了音对他说：“熟读经思，虚心涵咏，相信我，今天下午你将会是咱全集团最闪亮的仔。”欧阳子珍啊！蓝景怡给他一句大白话：“下午你发言。”欧阳子珍啊！